孩子一有个感冒咳嗽，家长一般都会急得颠三倒四，匆忙送孩子去医院。这样不但劳身劳心费时费力，还要花钱。特别是药三分毒，而且小孩一般都不喜欢吃药，那打针就更不用说了，因为大部分的小孩都害怕打针，尤其是长期注射或服用抗生素，会消灭人身体的有益菌群，破坏内生态，从而导致人身体的免疫力不断下降，也导致致病菌有越来越强的抗药性，以至于将来越来越难对付。其实，在大多数情况下根本就没有必要这样，因为人体的自我修复能力相当强大，而且人体还潜藏着很多鲜为人知的秘密。这里我们就给大家介绍一个不打针不吃药快速治疗感冒咳嗽的方法，对于大人同样适用。很多人可能不知道，我们的脚有很多的反射区，其中前脚掌对应着我们的肺部，前脚掌的中央就对应着我们的支气管。一般来讲，只要是刚刚发生的感冒咳嗽，我们就可以通过按摩前脚掌快速治愈。按摩的时候，可以顺时针9次，逆时针6次，反复按摩几分钟，也可以拿一块小木板轻轻的拍打。听起来很玄，试一下你就会知道神奇的不得了。只要一按摩，就像打开开关一样，立刻起作用，感冒咳嗽症状立刻减轻，然后适当休息休息，病就好了。感兴趣不要忘记转发和订阅华人保佑。